好吃不过铁骨肉，今天吃这个飞机骨。帮我去洗锅。弟弟倒水，开始分割。这大锅。哥，这牛肉锅咋做呀？说呀，弟弟，你想怎么吃呢？我想吃辣的。那我挺好嘛，那就麻辣烫。哥，我来帮你。弟弟，你分割这个。好嘞。哎，好了。哥，锅好了。马上炖它。嗯。飞机骨先焯水。这可是满满一锅呀。放点葱姜。这个先焯水，我们起码去看羊群。好嘞。牛蝎子焯好水了。都捞出来了，就把这个汤倒了。好嘞。锅好了。放豆油。油热了，放豆瓣酱，多来点。放点麻椒。火了，放干辣椒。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儿。放点葱姜，放。香味上来了，弟弟水快。焯好水的牛骨头放。再放点老抽、小抽，老抽、生抽一起抽，给它点颜色。好嘞，再放一把中热盐，放。弟弟盖上锅的盖，煮它2个多小时就可以了。好期待呀，哥。